第6课，你怎么不吃了？课文1，在学校。你知道小王今天什么时候来学校吗？他已经来了，你怎么知道他来了？我在门外看见他的自行车了。New words. 门外自行车。课文2，在饭馆。今天的羊肉很好吃，你怎么不吃了？这个星期天天都吃羊肉，不想吃了。那你还想吃什么？来一点面条吧。New words. 羊肉好吃，面条。课文3，在健身房。昨天你们怎么都没去打篮球？因为昨天下雨，所以我们都没去。我去游泳了。你经常游泳吗？这个月我天天游泳。我现在70公斤了。New words. 打篮球，因为，所以，游泳，经常，公斤。课文4，在办公室。这2天怎么没看见小张？他去北京了。去北京了？是去旅游吗？不是，听说是去看他姐姐。และทั้งหมดนั้นก็เป็นบทเรียนของบทที่6เนาะทุกคนถ้าว่ามีประโยชน์ก็อย่าลืมกดไลค์กดแชร์และกดติดตามเพื่อฟังบทเรียนในบทต่อไป